美国海军 MQ-4C 无人机。自从20日凌晨，美国海军 MQ-4C 无人机被伊朗击落后，虽然美国也曾一度准备对伊朗发动攻击，但到最后一刻被紧急叫停。为什么美国还没打伊朗？一、政治原因。在国际上，这次除了以色列，没有其他国家支援美国，而伊朗通过里海和俄罗斯直接相连，得到俄罗斯的直接援助。里海又是内海，美国无法封锁，很容易打成持久战。伊朗国内目前比较团结，反而是美国现在有打和不打两派，争论比较激烈。二、经济原因。美国打伊朗并没有直接经济收益。当年美国打伊拉克之前，很多人说美国是为了占领伊拉克油田，但事后美国也并没有占有，反而是石油通过美元结算体系控制油价。目前美国在中东制造紧张局面，扣押伊朗油轮，袭击他国油轮，一样可以达到石油紧张、油价上涨的效果。美国全球鹰无人机。三、地理原因。伊朗国土面积1648195平方公里，人口8000多万，位于亚洲西部，和阿拉伯半岛隔住霍尔木兹海峡和波斯湾相望，可以轻易封锁波斯湾，袭击美国在中东其他地区的基地。和以色列最近距离只有1000公里，有多款弹道导弹可以直接打击以色列，东接巴基斯坦、阿富汗，北连土库曼，通过里海连线俄罗斯，西接伊拉克、土耳其，通过土耳其可以直通欧洲。四、地形原因。伊朗国土绝大部分在伊朗高原上，山脉众多，地形复杂，易守难攻。美国如果只是靠空袭，无法完全打垮伊朗，如果陆军进入，则很容易形成持久战，久拖不决，国力损伤。伊朗国产防空导弹系统。五、也就是伊朗自身的军力。伊朗目前政府军有30万，其中陆军约26.2万人，编成27个师和16个独立旅，主要装备有坦克1500余辆，装甲运兵车500余辆，火炮1000余门，其中自行火炮300余门。海军2万人，编成3个海防区，主要装备有各型巡逻艇150余艘，导弹快艇21艘和岸防导弹等。空军1.8万人，编成8个中队，3个地地导弹旅和1个防空导弹旅，装备各型飞机110架，弹道导弹数百枚。伊朗最精锐的伊斯兰革命卫队有革命卫队约12万5千人，其中陆军约10万人，空军约4000到5000人，海军约2万人，含海军陆战队5000人，是目前伊朗的核心作战力量。另外还有特殊作战部队约15000人，预备役约30万，战时可大量扩充，全民皆兵。同时，伊朗具有一定的工业和制造业基础，依托俄罗斯支援，很难被完全封锁。依靠如此庞大的军事力量、地理位置、地形特点，以及国际社会的声援和俄罗斯的直接支援，伊朗有信心和美国做长期周旋，并对美国在中东的军事力量以及对以色列做出一定程度反击。美国想对伊朗以打施压，以压待变，但如果战争久拖不决，对美国国力本身也是极大消耗，对美国股市以及特朗普的连任也产生负面影响。所以目前
特朗普并没有下定决心。最后，就是虽然美国现在向中东调集了一些部队，但总的来说，距离开战的准备还很远，所以还需要根据美国下一步的行动来分析事态到底会怎么发展。敬请关注后续报道和分析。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声声入耳。家事、国事、天下事，事事关心新兴国际团队。鼎盛军美公告。